15只，15只大麦丁，太棒了，真是太棒了，妙不可言。哦，见鬼，是杂种狗，没有花斑，一块花斑都没有，是一群小白鼠。它们不是杂种狗，它们会有花斑的，你等着瞧吧。没错，库伊拉，寄生期以后会有花斑的。嗯，好吧，既然这样，那一窝我全要了，开个价吧，亲爱的。不，恐怕我们不能卖，可怜的佩蒂会伤心死的。安妮达，你别傻了，你们养不起这么多狗，你们连自己都吃不饱。你错了，我们能活下去。我知道，我知道，靠罗杰，靠罗杰写歌。好了，少说废话，我出双倍的钱。行了，我够慷慨的了。这该死的笔，真是一只该死的、该死的笔！小狗几时能离开母亲？2斤鸡，3斤鸡，不卖。什么？我们不卖小狗，一只也不卖。你听懂了吗？安妮达，他当真吗？他可真让我吃惊。库伊拉，看来他他准是跟我开玩笑。不，我当真，你别想得到，绝得不到，就这样。你真是不开窍，你们，好吧，留着这些小畜生吧，我咒他们淹死。记住，安妮达，我们断交，大家说再见吧。等着瞧吧，总有一天你们会后悔的。傻瓜，你这白痴！